小伙伴们，听说过刺客567里的爆炸神功吗？哎呀，这可不是我瞎掰的。虽然白狐在剧中没明确给这神功取个名儿，但从那砰砰砰的爆炸声里，你就能感受到它的威力，简直比过年放的鞭炮还带劲。这爆炸神功啊，简直就是斯特国那些高科技武器的克星，让他们知道什么叫做纸老虎。你看白狐跟王子那场大战，那些高科技武器在白狐面前就像是小孩子玩的玩具一样，不堪一击啊。而这爆炸神功的用法还超级灵活，简直就像是个万能工具箱。第一种，白狐可以把能量凝聚在指尖，然后嗖的一下发射出去，那威力简直就像是个小型的火箭炮。第二种呢，就是直接用手碰一下，能量就传导过去了，敌人连反应的时间都没有，就被炸得外焦里嫩了。所以啊，无论是远攻还是近战，白狐都能轻松应对，敌人根本就拿他没办法。这爆炸神功简直就是刺客567里的秘密武器啊！看完这段介绍，是不是觉得这爆炸神功超级酷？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